第三势力哈，我讲到一个民众党是最有机会成为第三势力的一个政党，但这个政党呢，它有一个问题，它所有的党员呢都温良恭俭让，然后他的党主席啊是个医生，所以他们对斗争不了解。你看习近平到20大以后，他所有的主题是讲一个话，就斗争、斗争、斗争。所以民众党，我呼吁过1万次了。快点找我吴子嘉去当你的副主席，我就当民众副主席，我就斗争斗争斗争，我把你搞挂掉。我国吴民子党嘉更不危是险。你民众党搞，你怎么会有第三势力呢？你也软趴趴的。我现在问你，高虹安打仗现在谁来帮他打？不是我来帮他打，我他妈就直接修理柯建铭，你提供资料给林根人，对不对？这一句话就到他要害，林根人逃都逃不掉，告都没有用。他一告我，他就把资料拿出来，他昏倒，对不对？我一出手就是要害，都打7寸。我一黄，这个很简单，谢国良兄在我旁边，老子就把他妈黄国昌搞来。你告诉我哪一个帮啊？我就跟你讲，你是混哪里，我混哪里。大家把帮派讨论讨论看看吧。民进党这几招怪招，我都怀疑他妈的这个黄这个叫什么谢蔡世运呐、啊？我根本认为蔡世运根本就是天道的，他本身就是黑帮分子，他不是外围的，他根本就是他们的成员，你知道吗？他搞不好就拜过，他是无拜间过道。商堂，他入过，我根本怀疑他是成员的一份子嘛。那这个就是黄国昌，我敢找来跟你干呐、啊。所以我现在回答你的问题就是说。万安宝宝怎么样？跟我鸟关系都没有。可是今天黄珊珊没有把当年的柯 P 的风吹起来，那什么？哎，柯 P 那个风吹起来，你们都忘了一件重要的事情啊！兄弟在下被马英九告他妈的诽谤，哎，加强诽谤罪，要把我被判他妈罚180万，你都忘了吗？那就是我去搞他妈的，就是在那场选战里面，我去搞马英九的吧。我在民进党立场是干马英九吧，柯 P 没有我就干那一坨。我跟你讲，柯 P 我周玉蔻、郭正亮、陈敏凤四个人全部一起被告，律师费我一个人出的。柯 P 当年的什么推倒蓝绿的高墙，他妈的钱是我花的，他在做，他在推，妈我花的钱。我现在讲很简单，民众党太窝囊了嘛，不够狠嘛。多几个吴子嘉这种狠将过来，我跟你讲，下次就当总统了。光是这些哦，软趴，对不起啊，我们旁边坐一个。好了，不再批评民众党，民众党的骨头一定要比别人硬，就狭路相逢勇者胜，就跟你耍狠，一旦你民进党无路可走，才有空间嘛。脑力耗尽需要睡眠。睡前30分钟，来包梦梦水，放松心情，舒缓焦虑，帮助睡眠，让你睡得好，精神就好。充饱电再出发，辣气的推荐代码 CPI 567，还有主播出人物 CPI 444。